人家一个妙龄少女，天天跟你们这些老人家在一起组战队，简直是把我的颜值都拉了一大坨。什么叫拉了一大坨？你会不会用量词啊？你文盲？你们看，这坨夕阳多美呀！嗯。最美不过夕阳红，温馨又从容。就是注定要成为方清白大侠那样侠中之侠的上升期大侠卢小云。华夏三千年难得一遇的美少女画眉，非常感谢二位的加入啊，这是我的荣幸。夕阳是晚开的花，夕阳是陈年的酒，以后就一起结伴同行，行侠仗义。最美不过夕阳红，温馨又从容。夕阳是晚开的花，夕阳是陈年的酒，夕阳是迟到的爱，夕阳是未了的情。你们呐、啊，你们这些下三滥的邪魔歪道，我真的忍你们好久。黎明之道，黑暗即将来临，还是在毫无保留地燃烧自己。一定要把那英雄之气传送出去，流芳百世，还轮不到你们任何一个人死，你都给我活着出去！我知道了，当晚的鬼杀金教会，要活着，帮我救火爷。现在我不背上结账，为侠义而死，身高一米八，换人敬仰。就算不能照亮黑暗，也要做这世界上最后一道光。夕阳红战队。